你已经做得很好了。可是，毕竟爸是我们的亲人，我们会因为关心而担心，这是人之常情啊。因为我是人。知易行难啊。难啊。不过我相信，只要我们愿意去面对的话，一切都会解决的。我觉得人生啊，就像海浪一样，有时候接得很紧，有时候接得很松，但是一定是一波接着一波的。如果你想要逃的话，只会更痛苦而已。笑什么啦？觉得我很笨是不是？你才是最聪明的啦。哪有你聪明啊？我没有办法去替你分担些什么，但是我会在你身边陪着你，去面对所有的事情。其他呢，就交给老天爷吧。妈祖娘娘，谢谢你保佑我爸，让他一关过一关，让我们可以有时间尽孝道。也希望继续保佑他，让他身体健康，平平安安，欢欢喜喜。哎，爷爷，有件事我想跟你商量，不知道你愿不愿意？什么事情啊？我想说继续吃素，替爸祈福。吃素，吃素好啊！水忏前我们已经吃了108天的素，哎，我真的觉得吃素啊，对身体负担真的减轻哎。嗯，好啊，那我们继续吃素。水忏表演之后，我突然觉得为了满足口腹之欲杀生实在很残忍，而且吃素之后身体真的变比较好，比较健康。是啊，不止身体变好，还可以减轻对地球负担。我吃素是为了求私己。你吃素还是大爱的，有远见。哇，最有远见的事情，那就是嫁给你。还有时间，去买点吃的给爸爸。好啊，那买点吃汤好不好？我爸喜欢。好啊，那多买一点给阿玉他们吃。我甲恁讲，我已经好啊！我叫我来病院检查，拄车麻烦。还是爱检查啦，你看，即马迄路有较好诶，我嘛较放心。我即马又搁是伫尾活龙啊，会当四界拍拍照啊。你身体好起来，有哪里欢喜，我大家比搁较欢喜。哟。我甲恁警告哦。我这么已经是好好人啊哦，卖无代无志，搁甲我拖来病院哦。爱来也是唔免来哦，唔是你决定，爱听医生的话。医生叫你爱来哦，你就爱来啊。医生叫你来，你爱来。到时再搁讲啦。爸，行较慢的啦。完全好啊！啊我啦，你和你弟兄讲啦。阿成啊，你跟阿爸去做检查，啊结果安怎？结果就是哦，肿瘤有变较细了，迄个完全好啊。
好诶，足好诶！我想应该是安尼啦。爸最近诶精神佮气色，看起来足好诶。常常讲哦，佮一个人出去行行诶，我佫足烦恼诶。阿母今仔听你遐你安尼讲，我着放心吗？阿母讲爸佫是病人，袂用伤忝诶。同款吼，平常时爱注意啦，嘛爱照时仔互伊食药啊。阮个啦，伊是咱个阿爸呢。唉，阿爷想起来哦，阿爸真正足厉害个呢。关关难过，阿爸伊哦关关过。顶多是咱哦做人时势，煞无阿爸哦伊遐尔乐观呢。这拢是自家个功劳。大家常常头头甲我讲，阮后生是医生呢，绝对袂甲伊闹开啦。你看。亲像爸安尼哦，用快乐的心情过日子，才是上好的药啊。若是大家拢跟咱同款，健保费就较省啊。拍也袂晓拍，啊拍到迄边仔去，风安怎哩吹袂少算的，唉，无甲一个熟识，真久无来啊，人破病甲虚咧咧，连吊骨嘛囥到强要生身，连工找牛屎搁来拼一个，输的虚底啊走三年，唉。老爹娘，啊来啊！阿伯，进来。请问一下吼，咱用什么花吼拜神明较好？哦，除了桃花吼，还佫有刺的花袂用的，其他花拢会使拜神明啊。哦，好，好。啊，这朵花，这会用的袂？这会用的啊。好，阿伯，你足够精的呢。这种百合花吼，会予规间厝拢足香的哦。哦，好好好。欸，啊，若摕六蕊，敢会用诶？会用诶啊！阿伯，你是第一届用花拜神明哦？是啊，啊，著较早拢用果子啦。啊，阮新妇讲啥物用花拜吼，较有功德啦。啊，后出世嘛会变较缘投，万载有影无？你新妇吼讲了无毋对啦，而且吼，你出来买花，搁顺续行行诶，安尼心情嘛会较好啊。对，阮新妇咪是安尼讲啊，叫我爱较常出来活动的，讲啥物要活就爱动啊。安尼我来包装，哈。嗯嗯嗯。观世音菩萨啊，众神明啊，请保庇呢，予地主的病较紧好起来。啊嘛，请保庇予地主的牵手啊，拢莫破病。啊嘛，请保庇予地主的子女四岁，大家拢健健康康，食百里。啊，地主的第二后生阿祥呢，即马升开做副院长啊。请保庇，予伊工课呢，愈来愈轻松，毋通遐尔啊操劳。总讲一句呢，就是希望观世音菩萨、众神明保庇，予病院的人愈来愈少，生理毋通遐好，
意思就是讲呢，希望大家拢莫破病啊，希望呢，大家拢会当远离一切病苦，拜托。怪，阿爸平常就上准时啊，即摆那时间搞阿袂来哈，是袂起来哦。那无接啦。我们这个老人家晕倒了，观察之后目前没有坏伤，稍微有意识。